Hello， 大家好，首席监测官，我是杜佳。打开2024最新的出行方式，就是我旁边这一台锐际马刀锋铁骑士的前脸，我们是做到了升级，以及上方全部都是黑色的碳纤维。那这一款车呢，加了高顶，可以达到2.08米，包括在这一款车的高顶上方两边呢，我们是做了可以放置遮阳棚的位置。这是真正意义上的一款可以达到露营、房车级别，还可以做商务接待的 MPV。 为什么说它是一款露营车呢？试想一下，我们开着这一款车带着一家人到了草坪上面，我们可以把遮阳棚打开，不管是白天还是晚上，我们都可以坐在这里享受一下周末的时光。这款车的内饰我们整车呢是做到了上方的跑马灯七彩的，然后还有星空灯带。这一款车呢，它是锐际马，包括它有语音唤醒功能。你好，锐际马。在的，请吩咐。它可以非常的灵敏然后你有任何需求的话都可以来唤醒它。那是现在呢都是一种语音时代了，所以我们的车也不能够，也是一定要与时俱进的。正副驾驶椅的后面我们带有一个大型的 iPad， 这比我们家里面超大的 iPad 还要大，是吧？非常的看起来非常的舒服。然后我们可以在车上完成，就是看所有的多媒体，可以看直播，然后还可以导航然后我们前方做到的这个脚踏也非常的简洁这个座椅有没有感觉它就是非常的宽大呀？上方呢也是有我们锐际马的刺绣 logo。 然后我们来看一下第三排的空间后面可以排坐3个人，非常的宽大了。然后在外面可以露营，可以烤肉打牌然后累了之后可以回到车上。我们把第3排座椅做到了180度方平，然后在车上躺着休息一下。那有这样的一款车伴大家出行是不是非常的舒服呀？而且非常的方便，它是可以1车3用的，可以做露营，也可以商务接待，也可以家用，做保姆车所以这一款车是2024 MPV 的最新打开方式。想要了解一下，可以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视频号首席监测官了解更多，或是拨打我的联系方式13046698806，13046698806，微信同号，期待您来电。